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很多人上次我们拆了这个 TOUO 的空调回来，你们都说是 Toyota， 有的人说是日系，别瞎整啊！我们今天来拆开看看这个空调到底做工用量到底怎么样。新国标1级能效的啊，这个是柳州京津电器有限公司，内积有9.5公斤啊。现在我们打开看一下啊，看看这个不是 Toyota 啊 ，TOU 我也不知道 TOU 啥。变频1级能效的，耶，外机还1.6排内，我还寻思单排的呢。直流无刷电机，30瓦的啊。现在我们从外面看到啊，然后是1.6排，配置好像诚意还行啊，这空调没听过呀。现在我们就来揭开它的庐山真面目啊 记住这个牌啊 ，TOUO 念起来不是很顺嘴，但是如果你真的把它想象成 Toyota， 它就确实很顺嘴。然后我们现在看啊。叶子是原料，但是它这个原料是硅原料，但是它的叶片比较薄啊，叶片比较薄，但是材料选的还是可以的。铜管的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这机器用料好像还行哎。然后看一下压缩机吧，就这个棉用的很一般，这棉用的是再生料啊，2层，外面一个大的，里边一个小的，这铜的呢。还铜的呢，看看压缩机牌子吧。这空调虽然我们没有听过啊，但是从目前来讲，猜到的、看到的，好像还是那么回事儿啊。因为这个核心用的好才是关键。看看是什么牌子。压缩机的话，采用的是 GMCC 98的。呀，这空调行啊，这，M 是吧？可以。这小压缩机配置还可以啊。压缩机是 GMCC 的啊 ，GMCC 的出货量大家都知道。它这个98的虽然不是多么优秀啊，但是它的整体平衡性还是可以的。这款空调采用的还是电子膨胀阀，在这个位置啊，然后用那个包起来了。四动阀选择3花的，这行啊，这牌子啊，这可以啊。焊接工艺还行吧，整体来讲还行。孟师傅，好像没找到什么槽点嘛。这空调价格便宜，然后还用了这些配置用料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对得起这价格。是啊，这还可以啊，就是生锈了。生锈了。怎么会生锈呢？这个生锈了，里边也生锈了。刚才我们发现了一个事儿啊，然后分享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也算是一个槽点了。我给你们看看，空调是2023年3月份的机器啊，但是它这个外机的风扇电机为什么是2021年？孟师傅，你说为什么呢？库存吧，这电机估计是。这说明销量应该问题该差点事儿是不是？对。机器是2023年的，但是它的电机是2年前的，也就是说啊，这个电机可能是这个当时的库存啊。空调的主板散热片也是够大啊，确实够大啊，它这个面积还是确实蛮大的。空调整体是还是 OK 的啊，但是无非就是一些小细节，厂家没有做的那么完美。这个也可以改善的，这无所谓啊。空调呢，我们拆也拆了啊，看也看了，这个牌子小哥确实没有听过啊。有的人说它是日系产品，有的人他说是国产杂牌，还有人开玩笑呢，说什么丰田、Toyota，也不太现实啊。我认为呢，这就是一个纯国产空调。但是通过我们的拆机啊，我感觉还行。除了压缩机的棉不是新棉以外，我觉得这空调整体来讲，从它这个价位和这个我们拆出来看的这些配件使用的压缩机的核心，我认为这款空调还是可以，能给它打个70、80分吧。啊，咱虽然没有那么权威，但是搞空调那么多年，什么空调好，什么空调不好，我们一眼就能看出来。无非就是那个电机啊，这个电机可能销量不是特别好啊。这个生产这台空调的时候，这家伙整个库存的电机库存了2年。空调看一看了，拆一拆了，满足你们的好奇心了。这品牌你听过吗？我没听过 ，TOYU。行了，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拆别的空调，再见。